这样吗？放那个手电筒放在那个车上。哦，打在我们身上啦。头灯。我想到了啦。干嘛？好亮哦！那把车子发动就好了啊。对啊。这白痴！我脑袋还是有带上来的。要不要直接用行车记录？哇，开了。一个比一个还聪明。等下记得提醒我要拿走。哦，可以耶。可以吗？这样引擎盖会不会入镜？没关系啊，入镜就算了。哎，我有带那个自拍棒。我的。啊？又有自拍棒啊？那你为什么不用呢？因为我不知道大家现在要拍照。还是那个要尿尿的先去尿，我们应该可以搞很久。还是要先去尿。你们在哪里？这头很小。不会啊，那个拍出来是还蛮。那大家就这样看。这么近的。这样。你看我在这边都拍得到。就是比较温暖，这样车上比较温暖。自己的脸自己照。我帮你。哎，韩子，你的相机是坏掉了。哎呦，真是太冷了，没办法拍吧？太冷了。屁啦！还是太黑啊？就是太黑，然后看不到手。它不是苹果的。苹果才不能这样感应呢。再一次。来啊，伸手。你的手他看不到。太短了啦。你直接用按的，不是比较我帮他计时一下，等一下，我要用了没？干，来2秒。好冷哦。2、1。好冷。红掉了。赶快冲回去！路面积水好冷哦。哎，我的灯在哪里？什么意思？我这样才拍得到。干嘛？有啊！我那每次就那一次而已，好不好？杨奇怪，你在哪里？好的，我来了。你自己去玩，没有人要陪你玩。现在在这个时间点，然后出现在这时，我在干嘛？对啊，我们是谁？来吗？狐狸。我要。一个一个来。一个一个来，李长博。好啊，一个一个来啊。我也要，一个挤进来。他就直接把招牌挡住。还把那个。旁边还有个人哦。上面这里可以早上再来拍好不好？对，晚上还不一样感觉呢。这样拍了，这样才拍得到啊，照着大家。那个谁，中间的头太大了。有了。哦，有了。你可以帮我用 IG 拍，IG 好亮，我不知道为什么。大家都在哦。我要鼓掌。等一下，你要录影还是拍照？拍照。好，李长博。等一下，半身应该就可以了。哦好，1、2、3，等一下我按不到，好冷，手太短就是。太冷了，你自己看，听不到。写考。这个。狐狸，一起笑哎，4点，大家吃东西让身体热起来。每天都有日出，不一定要。好冷。你先泡温泉好不好？好。李长，你看起来超保暖的。好冷，我看不到我自己，反正就是很冷。我想看我长什么样子。我帮你照，你现在就长这样。好 ，OK。Go，出发！哎，我觉得他们这个速度有点快。啊，这里。黄山主峰登山口，好，走。走吧。Let's go， 准备上坡，希望大家慢慢走。第一次爬山，加油！突然就下雨了，哗啦。好可惜啊。哇，下次再来。下次变天的关系才下雨吗？可能吧。还是爬完山白天下？应该是要变天。你下次来之前还可以好好练一下。好烦哦。好像要停了。啊，你们回去就不要再过来了，我们要回去了。现在好像又雨现在变小，但那我们再走过去看看，说不定就是一个结界。刚刚哗啦的。现在好像就还好了。对啊。现在又没雨了，不是一阵一阵的。我们下次再来吧，反正武岭也看得到日出。下雨。保险一点，因为这一团太大团了。所以我们先回去吧，反正武岭也看到日出。所以通常登山都比较小团的，就是小团就比较好掌控啊，因为太大团能力会参差不齐，会拖比较长。对，我们也准备先回去，我们在武岭看日出好了。好，安全第一啊，安全第一，好不好？我们先撤吧。Go，走吧。Go，因为下次来之前好好锻炼一下体力，但是下次也不知道什么时候啦。反正看完日出还是可以泡温泉。我们在这里绕一个弯就到了。可以啊。这是一个景点的玛雅平台。这里
哦，蛮近的。我们大概走了4分之一而已。我们去拍个照就回去了。好的。好，我们可以在这里打卡就好。哎，这边吗？对，这么一个平台。它有写什么东西吗？没有，它就是因为现在看不清楚，如果从下面往上看，就是一个很像是平台的东西，一个阶梯上去的平台。你要从下面往上看比较漂亮。还自备国旗耶，真的是很爱台湾呢。爱台湾吗？你还自备杆子耶？哦，这是登山杖，你在自己截图哦。哦哟！你不要动，那个国旗不要动。大家都有照到自己吗？回去要补光吗？回去我不会补光，大家现在赶快补一补哦，趁现在要补越爱补哦。1、2、3，go！ 回家！这个小小的经验，大概就知道下次要怎么装备。我还是不知道。就会知道说什么东西适合自己，什么东西不适合。哦，真的要暖一点。哎，你入手一个这个，它好像500多块吧？可是那真的好用吗？这真的有差，因为你越爬越上面，你要一个辅助，你比较好走路啊。你多一只，就等于说多一只手力量啊。但是我要怎么用？你可以施力在上面。可是你不是说用对用错会有差吗？你下坡要往前吐，比如说你现在下坡速度有点快，它可以帮助你刹车。哦，我得是没把他赶走。谢谢啊，他刚做完生日。谢谢李长博。我有送他礼物的好吗？谢谢你送什么？送什么？他把我的吹风机拿去。哎，吹风机是圣诞节礼物，你怎么可以把2个东西合在一起嘞？那我的礼物呢？你又没有生日快乐！我的礼物呢？生日快乐要给我礼物啊！现在还1月，还来得及。就算1月过了，还来得及。谁跟我用11月？我11月。哎，不愧都是盘子，盘子都是11月。抱歉哦，天蝎座比较会花钱。我没有。你没有吗？我身上有3颗电池。我没有钱可以花。还有一个原本要借我用备用的记忆卡。哦，他不用记忆卡这件事情哦。他就说他买的备用的啊，可以借我用。因为有时候我记忆卡用不见，想说算了，真的买一个。真的是好想要走回来，那个雨超大的，整个死掉。回来了，车子，走了，怎么有点饿啊？有几面包借我吃。袁琪，你好冷，对不对？上个厕所的热能都不见了。来，我赏你一个巧克力。明明就我的巧克力。心怀感激。好远哦。早知道就带那个吐司来了。好胖，越吃越胖。白墙啊，啥都看不到，这出不见了。白到什么都看不到。对啊，连我的美都看不到。连你的美都看不到。回盘子家。好漂亮哦！来用完。它就上面没有那个火。还是我们先问看加了多少东西能退。然后去火锅店吃。对啊，这冰了又退冰，冰了又退冰，我还真的不知道它能不能退。啊，好险我们是下来。要帮我们在上面撒。对啊。高山容易让慢慢铺。哎，找到了。在这呢。放在家里呢。啊，不就还好，下雨，要不然我们在那里。这就在那边自来一颗啊。我去那里只能泡3个人，这个不能煮，我真的会傻眼。哪里喜爱？哦，男生吃东西就是这样子。夫妻吵架日常。男生吃东西就是这样子，那边来奇怪。这个是要直接丢进去哦。这叫啥鬼？我们都穿鞋在那边踩。自己的碗自己拿。那个背景很好，一堆火真的哦，看起来就轻松。他们厨房那边还有很多哎。没办法在户外煮到，他只能在室内。再丢下去那个万满出来。起司片。它好像叫蟹肉棒哦。没有，我说那个起司片啊。我当时这叫蟹肉棒啊。傻了吧？我想说，你看那种他就棒状的，你跟我说骗傻了吧？他你看有我的戒指棒，那你看我的蟹肉棒，他就你这样多了哦，你讲话那样怪怪的，看着你的气势棒，看着你的蟹肉棒，看你的怪怪的哦，啊，超速了哦，等下你又要被拍照了。刚才会有闪光灯哦。他起司片撕好就。可以放快一点吗？对啊，他都已经拿到。你们在录了。这个唯美的画面已经描述太长了。你现在在为什么？你这样要做那个缩死，要做那个对啊，哇，好香啊！
蛋饺好强哇！蛋饺，你的眼里就只有蛋饺，你管它几十遍。贡丸，我们先吃半个小时，再叫盘子一起。对，因为他也才刚睡而已啦，他也起不来啦，所以我们就只要闻到味道就起。对啊。不要整了，快点，哎，大过年的，吃一口泡说菜笑了，不要太认真啦。没有，我没有要赌啦。没有人跟你说笑笑啦。快点，鸡汤块。谁啊？这年头哪有在吃浓缩鸡汤块啊？好吃，好棒哦，好棒哦！那不是泡菜啦，那个是那个什么？它就泡菜了啦。来，鸡汤鸡汤块。块。来鸡汤块，来哒哒哒哒。接下来为各位表演吃浓缩鸡汤块，来，嘴巴打开。神经病啊！我吃这一块，我吃这一块，太小了吧？他刚刚也挖一小块而已。我刚刚整个吃下去，你问他，哎，这浓缩再浓缩，提炼再提炼，哎，这一块就很咸了。浓缩的，浓缩再浓缩，味道如何？就是盐巴啦。再不再多吃一点？不行，就是盐巴，就是你们这么想看我去洗肾啊？而且76年次哎，他们要洗的啦，他们都要洗。你走。76年次有什么关系呀？对啊，洗肾跟76的有什么关系？我就不相信没有那个85在洗肾的，我就不相信。至少在座没有。好，在座。